各位兄姐平安，平安，真欢喜会当伫这个缀要过年的下早起，咱两堂的兄弟姊妹拢会当相甲来敬拜来礼拜。只是邀请咱大声用一首诗歌来开始咱下早的祈祷会，万米充满你的稳定。感谢主用大自然的万米来告诉阮，来照顾咱每一个人。只是大声邀请咱三个来祈祷，为着家己备办新的一年会当甲主耶稣来亲近，来祈祷，咱会当三个开嘴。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伫过去的一年，你无照阮的过犯，阁有不足来离开阮，来去杀阮，反倒倒时常使到人民稳定，互阮会当对逐项的代志来学习，搁较敬畏你，搁较听你。主啊，伫今仔日的早时，求主你的圣神，搁一摆，互咱的心，互阮的心会当火热来归向你，欢喜顺服伫你的面前。因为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你拢引带，互阮搁较明白你，搁较深来爱你，嘛，互阮真正明白所应该仰望的迄个真实的愿望是甚物。
感谢主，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煞接咱来进行第一阶段的公祷，邀请咱三教为着教会中所有需要的兄弟姊妹，佮有为信主的家人，佮有朋友来代祷，咱三教开喙。亲爱的主，阮大力呼求你的救恩，会当临到伫阮周围还未认捌你的人的身上。求主坚固阮中间兄弟姊妹的心，互阮中间若是有拄着困难，也是病痛的，阮拢会当继续来仰望你，来倚靠你。嘛求主你来调整天地万物所有的资源，也是人力来帮助阮中间有软者的。互阮教会嘛有彼此扶持的智慧，佮有怜悯，互阮的兄弟姊妹会当学习来成做彼此的光。因为你安怎疼阮，就对安尼来教示阮彼此相疼。感谢主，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煞接咱为着教会来祈祷，请为着教会每一个小组、部区、团队、中职、行政的同工。牧者来祈祷。感谢主，过来咱嘛继续为着下一项，请为着国家、佮有社会稳定，佮有过年的时疫情，要有搁较严重的爆发，人民的身体会当健康来代祷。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你赐下遐尔济兄弟姊妹来到阮的中间，来彼此服侍，来加做阮中间的同工，来服侍你，嘛服侍阮身躯边的人。主啊，求你保守教会，佮有这个国家所有的人民，伫过年这个时间，真侪人就爱伫无共的所在来远访。求主告诉这个土地的人，身体健康，佮有最近疫情，有愈来愈严重。求主赐下平安，佮有智慧伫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中，互阮知影要安怎来保护家己，嘛保护身躯边的人，互疫苗的接种拢会当顺遂，到伫每一个兄弟姊妹的身上。嘛求主来告诉教会，伫过年也是过年了后，所有时间的运作，拢会当顺遂，嘛会当有彼此相疼的心，来到彼此的身躯边来扶持，来搁一摆来合一，来备办新的一年教会的逐项的事工。感谢主，求你赐福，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这个时阵邀请咱三甲起立，咱用坐伫宝座顶圣家羊羔来咱的主来学乐。感谢主，诚做阮的头，诚做阮的牧者。坐伫宝座顶圣家羊羔，我你敬拜阿罗。高在在地高。
的性命伫主的面前来祈祷，求主真正加做咱每一个人性命的主，毋是别项，但是主耶稣基督加做咱每一个人性命的主。求主的圣神伫敬拜中间搁较深来更新咱每一个人的性命，咱开始为着咱家己搁有兄弟姊妹的性命来祈祷。搁一摆来告别，耶稣基督是阮的王，是咱每一个人的王。感谢你，你是生命的主，你是活命的主。主啊，你时常接着圣神在提醒阮，着爱尊你做大，伫逐项代志，大声向你祈祷，向你祈求，嘛听你的教示。主啊，感谢你时常接着阮中间的兄弟姊妹来彼此提醒、代祷，互阮通时常来领受这个恩典。这样说，感谢你，愿学到你，你真实是阮每一个人生命的主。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生命在于你主力量。
愿我们每个人在独自我们的生命舞台上，必须走我们自己没有人能够取代的道路的时候，我们深深的明白耶稣基督与我们每一个人同在。我们不只跟耶稣有群体的关系，也有一对一独自与他相遇的关系。我站在生命舞台，独自一人，与你同在。当人群渐渐离开，真诚前来，屈膝敬拜。放下自己，生命交托给你，因你的爱，我献上我的心，献上我的心。我的主，圣洁与公义，我的主，心事不变。我的主，你是我避难所，心的医治，基督彰显。我的主，照亮这世界。我的主，坚固生命。我的主，如磐石不动摇。我们生命就像你。是的，亲爱的主，愿我们每个人的生命都越来越像你，因为你的脚踪是那么的美好。我站在生命舞台，独自一人，与你同在。当人群渐渐离开，真诚前来，屈膝敬拜。我愿放下自己，生命交托给你，以你的爱，我献上我的心，献上我的心。我的主，圣洁与公义，我的主，心事不变。我的主，你是我避难所，心的医治，基督彰显。我的主，照亮这世界。我的主，坚固生命。我的主，如磐石不动摇。我们生命就像你。愿主圣灵帮助我们的心更渴慕耶稣基督的样式，真实的活在教会，真实的活在我们当中。我心渴慕，我心
照亮这世界。我的教会照亮这世界，我的教会坚固生命，我的教会如磐石不动摇，我们生命就像你。兄弟姊妹，咱要用圣诗第2首《圣在圣在》，咱做伙一声来吟，来学到咱的主，学到咱的上帝。圣在圣在圣在，精灵大主宰，咱就这光飞翔，我路上出出了。现在，现在，现在，将你的对高抬，阿罗兄弟起，终极观极端。现在，现在，现在，万千龙天拜，愿有感恩尊严，红颜弥补这江，千千万万天空，弥勒罗罗天尊，初下感谢言，万兄弟大恩。现在，现在，现在，专的大主宰，万有相应是阿罗兄弟主庇。现在，现在，现在，爱个万世代。阿罗三位是公义大主宰，阿门。恩典慈悲的主，我的上帝，感谢你保守阮对年头到年尾，虽然有疫情的侵袭，总是阮伫你的十个的游园得到安稳。虽然各行各业拢受到影响，总是阮有你通倚靠，阮要赢过这的最最艰难，有得到平安。天顶的主，阮伫即个年节旧历年上尾一个主日，阮游园持守着甲主你三约见面，见主你荣耀的面，即个时刻2场礼拜3个主日伫遮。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你，是因为你满满的恩典。虽然过去1年来许许多多的挫折，许许多多的疫情的侵扰，但是我们仍然能够平安度过。我们在这个年终的时候，在你面前摆设我们的敬拜，摆设祭坛，愿神降临在我们当中，你的大能亲自掌管今天的敬拜，愿我们诗歌敬拜归荣耀给你，也让我们从主的话语得到新的力量，往前走，看见新的一年得蒙更大的祝福。我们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咱用台语做伙来读。愿天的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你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去试，就叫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大家请坐。启应，请咱掀开周报第11页，请我们翻开周报第11页起应文，启应文第6篇。
我来替会众来应。上帝啊，求你保护我。我捌对上主讲，你是我的主。地上的圣徒实在真尊贵。去对别个心命的人，一定加添痛苦。我无参与因的献祭。上主，你是我的产业，我的福杯。你将真水的土地分予我。我要称赞、教是我的上主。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所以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因为你袂予我放杀伫阴间。你会指示我人生的道路，伫你面前，我有满满的欢喜。这是咱三工下头来祈祷。全能永活、自有永有的天父上帝，慈爱救赎的主，你是万王的王、万主的主。我要伫列邦中传讲你的荣耀。今早起，阮搁一摆自设伫你的圣殿，同心来敬拜你，因为你赏赐恩惠，仁慈互阮。你差遣你的独生囝耶稣基督为阮降生，类似伫阮的中间，带来上帝丰富的恩典甲真理。亲爱的主耶稣，求你的保护也看保护，佮命令一切忧伤、悲伤的甲苦毒，拢要伫阮的生命中来消除。主啊，求你赦免阮的罪，阮常常得罪你，袂记得你的疼，离开你的道路，浪费你的恩赐。求你赦免阮、教示阮，互阮知影阮的歹，洗清阮所有的过失。求你保守阮过着圣洁的生活，佮用欢喜服侍你的心，学习耶稣的款式来行人生的道路。求你帮助阮有决心，养成逐日祈祷、读经、亲近你的习惯。阮要将身心灵、生命的主权交伫你的手中，恳求你来掌管我的生命，互我凡事丰盛，日日得胜。主啊，主伫这岁末年初的时，我要献上阮的感谢。感谢你用长阔关心的疼阮，感谢你将真理的大光照入阮的生命，互阮知安怎行，才会当讨你的欢喜，成做你祝福的管道。我的主，我的神，你主爱、信实、公义、圣洁，你一定应允无弃杀阮当中任何一个。你一定将永远的基业赐予阮，阮只有将感恩的心向你来献祭，用心灵来诚实敬拜你，将一切颂赞、感恩甲尊荣献予你。主啊，你也是医治的神，求你看顾伫病痛中受苦的兄弟姊妹，求你拯救因，一切黑暗的势力拢因为主你的大能完全来摕去。求你教导阮敬信祈祷，领受你的话语甲带领，愿阮一切心思意念拢会当因为主的圣洁来完全仰望你。主啊，也恳求你赐福伫富强教会每一项推动事工，拢有你的同在，互富强教会成做一个健康、传福音、荣耀神的教会，也是得人哪得喜的教会。阁是有上帝荣耀同在的教会，互每一位兄弟姊妹拢会当甲牧师同心，一同来领受上帝你搁较大的应允甲祝福。今早起，阮也要透过夏牧师的讲道甲分享，搁一摆领受对你遐来的话语，互阮的灵命得到把助甲帮助。求主保守阮的心思意念，拢向你来拍开，
将今仔日的敬拜全然交托伫你的面前，阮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名。享受上帝的话，今仔日的圣经节记载伫出埃及记19章第4节到第6节。我用台语汉语本来读。我对埃及人所行的事，恁拢看见，看见阮怎样亲像鹰鸟的翅爬恁，带恁来归我。当恁若实在听从我的话，遵守的约，就伫列国中，恁要做我家己的宝贝，为全地拢是我的。恁要归伫我，做祭司的国，做圣洁的百姓。这个话是你所着甲以色列人讲的。献诗，咱要请圣歌队来献诗。今仔日献诗的曲目是我要对主吟诗。献诗煞，咱请牧师讲道。今仔牧师要传讲的信息是过敬拜主的人生。
咱用普声做为学乐上帝，感谢主。欢迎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今仔日呢，伫过年前的主日咱2堂礼拜我们合在一起我们一年有几次很难得，我们2堂礼拜台语、华语大家拢做伙我相信咱伫南部啦其实国台语只是说习不习惯，比较熟悉比较能够领会大部分国台语、国台语大家拢会晓的就对所以呢，难得咱伫这过年前咱真侪兄弟做伙组织伫遮，有诶可能明仔载才开始要出门啦为了明仔载咱要转去家己的故乡大部分如果是休假的，从外地休假的已经回来了所以很难得我们能够齐聚在一起。也许礼拜二咱的春节的感恩礼拜，还有换一批人无伫遮所以咱甲隔壁请安一下好无用国语台语拢会使讲祝你有一个祝福的新年，受祝福的新年，甲大家祝福。国台语都会使，都可以国台语都可以其实上个礼拜咱疫情拢无啥减少的感觉啦咱台南嘛有一半的个案所以有真侪同工在要求讲，到底是要礼拜日要哪处理春节要哪处理我看今仔日足侪兄弟拢来参加，表示讲你真有信心的款第一，可能你有煮三节感觉讲无要紧第二是讲进前咱拢平安过即摆嘛是平安的就对啦总是咱有缘爱提醒咱细日我们还是要小心防范，因为这一次这个新的病毒它好像感染的方式更快更容易啦也许大家想说，如果碰到了也逃不掉但是只要求神保守我们，不要太多的那个症状总之，咱三种的防护措施都要固守到。特别我们到教会咱来教会是属于一个公共的团体所以咱就是10连制写名也好，也是翕一个 QR code。第二是爱喷一个酒精，手洗洗。反正你就入来礼拜堂你若有摸到啥货手就爱过去喷一个酒精当然挂口罩更较保重要安尼希望咱会当过着一个快乐的春节啦咱第一主日这个主日到后主日搁参春节，咱主日学就暂停所以咱请咱小朋友家长你若有带来伊若坐伫礼拜堂袂当伤久，咱带来去3楼，咱3楼有转播所以咱会当做礼拜看囡仔伫遐耍安尼同时我们的午餐以及我们的迄个心灵转角嘛暂停供应，因为政府也宣布说宗教场所可能暂时不能饮食了这样他免绑口罩起来安尼。但是伫这个年底以前，咱来敬拜上帝，这是真宝贵的时刻迄日我拄到一个安尼同学大家连续集啦他是从阿根廷回来的同学这一次他特别休假回来安尼关14天甲大家见面。他就说他们在南美洲，在阿根廷、在巴西已经1年半都没有办法去教会了所以咱有受到限制，这是不得已不过咱台湾已经足感谢主足感谢主咱顶礼拜分享一个主题，就是咧讲唔通停止聚会意思今仔日呢，牧师要搁甲咱进一步来理解，咱过一个敬拜的人生这个有形的聚会真重要，这是一个灵主兄弟姊妹的信仰，让我们一起同心诗歌敬拜。那还有其他的吗？还有其他我们必须要注意的事吗？这是今天牧师要跟大家分享的。拄则咱读的是现代台语啦因为我们今天也有华语聚会的弟兄姐妹，
我们请华语弟兄姐妹用国语来读一遍，好不好？我们一起来读一遍，来，备来。你们已经看见了我上主怎样对付埃及人，我背着你们，正像母鹰把小鹰背在翅膀上，把你们带到。你若你们服从我，守我的约，就是我的子民，全世界都属于我。第6节，阿们。这段经文是出埃及第19章，也就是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后3个月的场景。以色列人因好不容易安尼拼生拼死，经过10个灾难，才从埃及过红海来到西奈的旷野。所以在3个月之后，在那个地方有一个特别的场景在这里，就是他们来到西奈的旷野，在那里安营就是扎营了那圣经记载说，摩西到上帝那边，耶和华从山上呼召他说：“你要在这样告诉雅各家，晓谕以色列人。”就是这一段话。换句话说，上帝邀集了摩西到他前面，在西乃旷野，在山上呼召他说：“你要甲以色列家讲，爱甲以色列人讲什么？就是刚刚读的这段经文。那这段经文是上帝他呼召以色列百姓离开埃及，进入到到迦南地。他把这一段话开宗明义的讲清楚说清楚，讲明白了。那后来这段经文就是上帝给摩西讲了各种要求或是各样的清楚之后，就是20章，就是咱常常咧读的10条诫。意思讲，上帝伫这个时间颁10条诫给他，头前这段话就是上帝等于一个前言，就对讲，是安怎我要带恁出来，带出来是什么目的？恁在埃及不是好好吗？那这段经文就是上帝跟摩西所说的，而且叫他要讲给全以色列人听了。好，那上个主日牧师讲这段经文讲是为何唔通停止聚会为何不可停止聚会？我们再复习一下这段经文很宝贵，希伯来书10章19到25节了这段经文是在讲到说，希伯来书的作者告诉这些基督徒说，为什么你们不可停止聚会？这段经文里面有很多重要的点我们再复习一次。这是台语，伊讲，所以兄弟姊妹，咱靠耶稣流血死，会当有确信甲勇气进入至圣所。那这是头一个对基督徒的宣告。你会当来敬拜上帝，你会当来教会来学到上帝，你不是安尼平平白白得来的。你们是透过耶稣基督流出宝血，他的死为你们开了这条路，所以你们才有勇气跟确信来进入至圣所。因为你们知道，在主耶稣还没有为基督徒为我们人类死的时候，当时以色列进入至圣所的规矩是祭司、大祭司才能进去平常人进去就要被处死所以你讲有勇气跟确信，这是安尼有这款的历史背景的。第二节20节他说，伊通过丈连，就是家己的身躯甲咱开一条新国外咯。耶稣基督用死用伊来拍开迄个圣殿的丈篱互迄个丈篱拍开，它象征了主耶稣用死他的身体来铺了这条活路，让我们进到圣殿来敬拜神这是讲是安那，咱要来敬拜上帝。今仔日甲看做安尼上粗俗，安尼就甲原来耶稣基督的死差距足大就对了好，21节他说，已经有一位伟大的祭司
有咱的主耶稣基督就是大祭司咧治理上帝的家，伊咧掌管，咱就是要到遐来见这位大祭司，通过这大祭司，咱甲上帝来相拄。所以22节讲教咱安怎做，我们要怎么做了吼？咱就用真诚的心、坚决的信、清气无亏欠的良心，甲清水洗过的身躯来亲近上帝。讲4项吼。我们要用什么方式，用什么态度，用什么样的预备来见神呢？真诚的心，你心真诚，而不是一种随随便便、凊凊菜菜，然后有坚决的心，你对上帝的信，安尼无怕一个。第三，无亏清气无亏的良心，表示讲我将一切的罪求神来赦免洁净，然后清水洗过的身躯，表示一种。洁净家己，我家己安尼无颠盘，家己无有迄款安尼拖累，感觉讲来礼拜吼凊凊菜菜无准备安尼。你看当时要求基督徒要敬拜神，要用这样的态度哈。那用这样的态度、信心，23节说，咱坚决坚持所宣认的愿望，因为应允咱的上帝是可靠的。咱即款的坚信，即款的宣告吼。毋是凊凊菜菜，是真正上帝可靠所以，互咱才关心，在教会里面要聚会，为什么呢？什么原因呢？讲咱都爱互相关心啦，激励相挺，甲做好事。在聚会当中，我们做这些事，互相关心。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不停止聚会，是因为我们弟兄姐妹要彼此关心软弱的、有伤痛的、信心不足的。我们彼此来关心，然后相挺，彼此相爱，而且讲做好事。基督徒领受这样的祝福，领受这样的恩典，是为了做更好的事，是做帮助别人的事，关怀弱势的事，对社会有帮助的事。所以他最后这一节，我们常常华语常听的说，不可停止聚会。他是在讲说，有些人停止聚会了。我们不要学他，学他们的习惯，讲颠倒就安那互相叛变，因为恁知主的日到，搁较就安尼，表示说神的日子随时会到，我们还这样的放轻松不要无紧，安尼唔是好的态度。一寡人佢哋惊吓，在初代教会，因为惧怕，他们已经离开了教会了，不来教会聚会了，因为会怕被抓怕被处罚所以。那个时代有这样的现象，那今日很多时代的情况又不一样了。感谢主，借由上个礼拜这段经文，让我们知道说，聚会的重点不在于是人有道，聚会的重点是有那一些神圣恩典、上帝的祝福、耶稣基督的救赎。今仔日咱要用经文来搁一寡学习讲。那不可停止聚会，那是不是我们人到了这个聚会才是敬拜神？那其他的时间等于不用敬拜，是不是？我们是另外一个角度，搁另外一个角度来想讲，咱伫生活中要安怎持守着敬拜的生活？今天的经文其实如果有参加我们这个有声圣经读经的这是咱1月24号的内容了19章、20章、21章，你若有听到，你对这段经文有一点印象这个就是咱所讲的上帝对摩西来讲话这个经文咱拄拜一搭拿1月20搭拿读过安尼那听。好，第一点，从这段经文学习到，我们要成为敬拜上帝的子民。敬拜上帝的子民，因为19章第6节19章第6节，伊讲，毋过恁是归属我，是祭司的国度，圣洁的国民，你哋将这话对以色列人讲。换句话说，上帝呼召以色列百姓来到一个新的场所。其实，如果广义来讲，迦南地就是一个新天新地。迦南地就是一个新的圣殿，一个广义的圣殿，在那边你可以自由来敬拜神。
埃及因为有法老，埃及因为有这些偶像，埃及因为有这些奴隶的辖制，他们不能自由的敬拜神，所以埃及有足多后的物产啊，尼罗河充满了很充裕的这些物产啊，留在那边也没什么不好啊。但是重点是在于说，能不能全心全意的敬拜神啊？所以以色列百姓是有招出来到伫外面，讲恁是祭司的国度。所以换句话说，伊无咧讲祭司是讲咱现在种属于宗教人员才祭司哦，还是利未族才是祭司啊？其实他是讲说，你们百姓就是祭司的国度。恁逐个人拢有迄个份，嘛是讲有迄个资格，有迄个福气来敬拜上帝，毋是干那迄阵祭司人员咧敬拜上帝啦，迄个牧师、迄个团队咧敬拜上帝那边。啊，所以咱伫线接迄20章内底有讲起着迄个10条戒，第一戒甲第二戒。出来入记20章的30到40安尼讲，除了我以外，你毋通有别个上帝，毋通为着家己雕刻偶像，也毋通做什物形象，亲像天顶地下、甲迄个上天下地，还有地下水中的百物。啊，这是10诫里面的第1诫跟第2诫，上帝开宗明义，我说呼召你们出来到迦南地，是让你们这些百姓。就是除了上帝以外，没有别的神啦。因为伫埃及的所在啊，神明一大堆，偶像一大堆，邪术一大堆，所以到这个洁净的地方，除了神，没有别的神啦。第二个，不要雕刻偶像，不管做什么形象，好像天上地下万物什么东西啊，就把它拿来拜，这是上帝的宣告。诗篇73篇第25节也这样说。你以外，讲你以外，伫天里我有甚物有之罪？你以外，伫地里我无所恨恶。在你以外，在天里我就没有其他人可以敬拜了。除了上帝以外，在地里没有什么可以羡慕的部分。啊，这个是第一个，上帝呼召以色列百姓来到埃及地，是为了要能够成为祭司的国度，成为敬拜神一个。自由，没有受拘束，没有邪灵，没有偶像，啊，没有其他神来搅扰的地方。第二个，我们要在生活中来敬拜上帝，要在生活中来敬拜上帝。弟兄姐妹，咱讲伫生活中敬拜上帝的意思，伊拄则，咱就看第6节，能有一段经文，它原来是祭司的国度，对不对？他还讲说。是圣洁的国民。换句话说，一个敬拜上帝的子民呢，他不只是一个会敬拜神的人，而且他本身就是圣洁的。那本身既然是圣洁的，就不是来到圣殿才圣洁啊，就是成为一个圣洁的人，就是一个很好的敬拜者。所以呢，这个圣洁的国民，是上帝伫第6节所对因来宣告的吼。所以讲，你就将这话对以色列人讲，啊，所以既然若是安尼，我们就是要施行上帝所喜悦的敬拜。上帝所喜悦的敬拜，换句话说，不是在这个场合里面，大家有很好的诗歌，大家很虔诚的态度来敬拜神。他是说你在生活上也要敬拜神。啊，所以在撒母耳记15章22节有这样说。台语的吼，讲耶和华欢喜烧祭祭司啊，点亲像欢喜人尊叹耶和华的话嘛，看尊叹赢过献祭，听叹是赢过羊港的油。这句话呢，我们有用到和合本哈，我们可能比较熟悉的，我们请华语礼拜的弟兄姐妹来读一下，好不好？一起来，耶和华岂如喜悦人？听从他的话呢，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子。好，这段话把整个敬拜的态度都完全的展现出来。好，你有燔祭，你有平安祭，做的安尼彻彻底底啊，准备啊足周齐的吼，逐项拢款便便啊，拢真舒适，真好势，很好。但是呢，
他更喜欢百姓听他的话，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自由。所以，一个基督徒，他是个好的敬拜者，不是在礼拜堂有很好的诗歌、敬拜态度，这个都很好，但是是你在平常的生命当中，你敢有听探伊的话就对了。你有听主的话无？你有顺探上帝的旨意无？这个就是最重要的敬拜核心。我们之前有提到说，一个人怎么敬拜上帝不是看他在礼拜堂，是出去礼拜堂了，这个人有在敬拜上帝，无才知点正就对了这句话是有一点挑战的。换句话说，我们基督徒，你怎么样表现你是一个敬拜上帝的人？你在礼拜堂所做的，其实都是起码应该的。重点是你走出礼拜堂，对拜一到拜六这段时间，你怎么样用你的生命、用你的生活来敬拜主？所以咱嘛定来讲，我们基督徒弟兄姐妹，大家彼此来关心或者只是学生来教会点外经，你觉得他能够学到多少的生命信仰对圣经的知识呢？他应该是在家里面随时的生活当中去体验神的同在，透过读圣经、听圣经，家长为他分享圣经的故事，那才是最基本、更重要的。其实我们也可以常常，上个礼拜我们提到说有那个是无教会主义，对不对？他们真的不一定要去教会，他们真的是很真实的要在生活当中呈现出，他就是听命胜于献祭。所以他们虽然这种态度我们没办法配合，但是我们尊敬他们的思想迄无教会主义但是无大家人遐牛所以你要有聚会还有散会。你有伫教会聚会，大家互相鼓励，像拄则希伯来书所讲的大家互相相挺，互相勉励，去做好事，然后带着这款的激励，带着这样的激励，回到我们的生活，我们的平常的家居生活，我们的工作生活当中，然后把这一些信仰展现出在你的生活当中来做见证。那这个才是一个平衡的。礼拜有一个热情荣耀主的敬拜。离开这一个热情的场合，回到生活当中，我是一个好像心中带着一个火炉了那个力量还继续在。那另外一段经文是箴言21章第3节，他说：“行义并行义并公是比献祭更较得到耶和华接纳。”意思讲你行公义做公平，点都得到上帝接纳。比献祭较好，所以这也是基督徒很重要的一个态度行公义、公平比献祭更为耶和华喜悦。好，刚刚我说平衡的意思是什么呢？其实咱真侪兄弟，你有在看到欧洲的状况欧洲的情况，你会发现说，现在其实欧洲很多教会都变成观光的教会了。礼拜堂拢无咧做礼拜，干咧互参观尔。看起来是感觉讲，礼拜堂起有够水，有的是礼拜堂盖了好几百年像那个巴塞隆纳的圣家堂有没有？迄嘛起几啊百堂最近讲落成欢喜甲。但是空有漂亮庄严的礼拜堂，却是没有敬拜神的百姓。其实伊嘛是经过一段对工业革命了后这段时间的变化，可能因为有这款的概念有点迄无教会主义的概念。伊想讲到礼拜堂繁文缛节啦，规矩一大堆啦清查都要安怎啦或是对教会的制度有一些意见，他们就认为说，反正我心中有信仰就好就我拄仔讲，我行出去外面行出去外面，我就做好事行公义我也无违背上帝的意思它变成另外一种极端了，就不来教会了。那到后来，整个特别是英国很多教堂都已经关闭，甚至
没有办法维持啦，就只好拍卖。那拍卖更讽刺的是什么？迄穆斯林回教徒去甲买起来，去甲标起来就对了吼，标起来啊，标起来讲哇，过无偌久吼，其实给绑落来啊，变成什么？变成回教的教堂，那是让人家心中很难过了吼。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人，你说他在社会上表现也不错啊，也不是说很离经叛道，但是他们就不要有聚会的生活，啊，迄是另外一个极端。所以，咱基督徒，咱若是有唔通停止聚会迄个概念爱伫咧，而且咱要伫生活中来敬拜上帝。第三点，我们要以心灵密契来敬拜上帝。心灵密契就是讲，我们外表的你都可以做到很到位了，但是最重要是你的内心，你的心灵。所以，刚刚我们读了经文，他说：“如果你们服从我，哈，你们服从我，守我的约，你们就是我的子民了。”啊，我们的周报的大纲好像写错了哈，就是我们是第5节才对哈，第5节。你看第5节在经文这样讲说：“但恁若确实啊，切听谈我的话，遵守我的约，就会伫列国中真侪我的子民，全地拢是我的。”这是台语的圣经。他说：“你确实听我的话。”所以心灵诚实就是你真正听从主的话。愿意照主的约来走，你就是神的百姓，因为全地都是我的。第二个，以心灵跟诚实来回应上帝。所以敬拜神没有什么虚假的哦，人讲用足多夸张的仪式，但心中不敬虔那不行，那些只是一个外表。所以哈巴谷书2章20节说。独独耶和华伫伊的圣殿，全地伫伊的面前拢着静静。耶和华伫伊的圣殿，全地伫伊的面前拢着静静。这是什么意思？是我们在神的面前有敬畏的心呐，不是吊儿郎当、清清菜菜，不要无紧安尼。还有这段经文最经典，他说150篇诗篇150篇30到50讲，着分扫角俄罗伊。弹瑟、弹琴学落伊，拍鼓跳舞学落伊，用诗篇的乐器甲分箫学落伊，用声大的喇叭学落伊，用音管的喇叭学落伊。那这些把所有的乐器都出来了，也包括跳舞学落伊。所以呢，我们不要把礼拜的形式被传统限制的，安尼拢袂叮当啦吼。其实哦，全世界各地民族在敬拜上帝方式拢无共款。迄个非洲非洲人你叫伊做礼拜，大家静静莫叮当，伊挡袂牢，改成毋知啥物所在去绑条的，先锁链绑条的，伊若无跳一下，无摇一下无好声一下，你感觉艰苦。所以你有时看到网络内底包括伫美国南边啦、南方，美国南方较侪黑人的教会，他们反正。牧师在台上讲道下面嘛是在引啦，给你回应就对了。他们就很习惯回应安尼。所以有的教会慢慢嘛，小可有着这个反应，比如牧师讲2句，阿门，大家对讲阿门。其实人这是人非洲人因一种彼此互动的一个彼此连接的一种气氛跟态度。你想讲这都不是阮的态度，这不是阮的唔对，袂使。咱若看见圣经内面诗篇2000年前就安尼讲安尼，讲分扫角就学落弹琴弹瑟学落伊讲爱拍鼓跳舞所以进前咱长老教会因为对清教徒的迄个传统来啦，所以咱做礼拜听书足严格对无？宣调啥一直来，来来欢迎上帝话，听趁上帝话，听候上帝话安尼。20-30年前咱礼拜堂若要摕鼓入来迄小会就伫遐搭到要死的，讲你这是对啊毋对？较早咱都无是咱安尼，搁较早期连钢琴都拢袂使，你敢知影？较早讲无管风琴无算是咧敬拜啦。所以早期的教会嘛是经过一段一段安尼，
真大的迄个精简就对了。但是我们如果看诗篇，诗篇它是这么样的开放。咱知影大笔吼，在迎子要跪的时阵啊，吼，大笔咧敬拜上帝，伊嘛是安尼，哇，起来条条的，咱大家人拢属伊啦，大卫王啊。所以他是让我们知道说，我们是尽从我们内心的一个表达。啊，所以有的教会嘛，引进那种叫做旗子哈，一个旌旗的舞哈，啊，乐器还有铃鼓这些。那我们当然有些人当然不习惯，包括牧师有一些礼拜仪式也不一定习惯啦。但是我们不用排斥或是定罪的，而是一种欣赏，说，哇，这些非洲的人这样用跳舞来敬拜神，哇，奔放的，哇好的安尼哈，尽情的表达，啊，就是诗篇150篇的意思哈。那我们最经典的经文就是在约翰福音的4章21节，讲耶稣对伊讲：妇人人就信我，时得要到，迄时恁伫即个山顶，嘛伫迄个山顶啊，袂啦嘛袂晓，恁袂伫即个山顶啊，嘛袂伫耶路撒冷来敬拜上帝。表示耶稣甲因讲，上帝是神，敬拜伊的人就用心甲诚实来敬拜。意思是说，你们不在耶路撒冷，也不在撒玛利亚的山上敬拜神了，那个场地已经不再重要了，是你们的心灵跟诚实才是圣殿啊。所以华语的是说，上帝是灵。敬拜的人必须以心灵和诚实来敬拜。那这个是我们可以看到敬拜神的不同的范畴，或是不同的领域，或是不同的面向。第4点是，我们要以实际的行动来敬拜神。实际的行动大概可以看到说，我们有很多不同，刚刚提起到了哈，不同的文化、不同的背景，他们有敬拜神的方式。当然，我也很欣赏说，像圣公会、天主教，他们在敬拜上帝的那种流程，就是按照规矩来的，按照礼文啊、礼文哈、礼仪的文字，一个一个都不能随便多加一个字、减少一个字，那个程序是非常的严谨的。但是我们知道，实际行动来敬拜神敬拜是丰富多元的，能表达出你的真诚。表达出你对神的敬畏，那都是很好的敬拜。懂的话，怎样？今天我们刚好有台语堂跟华语堂都聚集在一起了哈。其实我们长老教会已经根深蒂固啊，那种传统式的敬拜，所以现代诗歌啦、鼓啦哈，还有站起来啦、举手啦，哈，或是拍手，以前都很少。但是为什么我们愿意去改变呢？是因为时代不一样，我们发现，只要能让你心中诚实能展现出来，你真诚的心来敬拜神，那就是好的敬拜。当然，因为同一个场合没有办法适应每一个弟兄姐妹啊，所以我嘛期待讲咱台语的兄弟吼，小可欣赏人伫遐咧拍鼓啊，伫遐举手啊，感觉心足自由一种感觉吼。我们也期待说。比较习惯敬拜赞美的弟兄姐妹，你愿意安静下来，透过圣诗一节一节的经文，一节一节的歌词来看见那个敬拜之美，那都是非常棒的。甚至有的教会它就很静默，就比较除了音乐以外，很少有其他的声响。所以我们看到圣经有记载这么多敬拜的动作，哇，听落到底啊，讲不了吼。圣经。有人甲统计，这个拢是咧敬拜，献祭、守祭、守安息、拍拜啊、归乐哈、肃立、静默、唱歌、奏乐、欢呼，还有举手、拍手、舞蹈、诵读、讲道、祈祷、礼乐。你看那么多敬拜的动作，也许你比较习惯这一些，别的人他喜欢哪一些？那这些都是。出自内心真诚的敬拜，都是一个很好的敬拜。第3个，我们要以实际的聚会来敬拜神。那是咱顶礼拜牧师跟大家分享的，因为2、3个人奉主的名聚集，那个地方就是圣殿。所以个人的灵修是一个区块，
但是我们跟神的一个聚集，是因为2、3个人同心合意的一起敬拜神，也是刚刚我们在实践希伯来书那段经文所对我们的一个提醒。希伯来书这段经文对我们提醒，因为第10章所提到的主耶稣借着他的死，让我们有这个福分进入到至圣所。这个至圣所是一群人同心聚集所呈现出来的。感谢主，咱拄才看到前段的经文，他说：“我如鹰将你们背在翅膀上，做属我的子民。”哇，这一段是非常叫有那个影像的感觉哈。一只老鹰踢起飞起来，上面背着小鹰，是上帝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来到迦南地那种场景的讲解。老鹰一个飞起来都无惊，下骹一切叫叫啊！你猎人要下击嘛下袂到，然后乘着气流一直飞。上帝用这种方式来表达他爱百姓，把这群百姓分别为圣互恁用这个方式来带恁来到这，是要做我的百姓。这是上帝何等大的恩典！所以，如果从当时以色列百姓被上帝好像老鹰背着小鹰来到新的地方敬拜神，今天我们也可以这样的来比喻说：当你决志信主，当你受洗的时候，你就是像小鹰被老鹰背上来，到一个新的境界，你能够全心没有顾忌的，没有受束缚的来敬拜神。我们看到马太福音第4章，那个耶稣在拄到那个试探的时阵，我们听怎么说？那个伊就是撒旦撒旦对耶稣说：“你若拍落来拜我，这一切我拢给你。”这是何等大的诱惑魔鬼讲：“你若拜我世间大项物拢你的啦。”但是耶稣应讲：“撒旦走！圣经有记载，安怎？就拜主你的上帝，只有服侍伊。”世界的诱惑，就像撒旦讲的：“你拜我，什么都有。”我们也看到说，有一些拜偶像的人，他们目的就是为了这个。他只要拜了，想要得到。哇，台湾很多人喜欢到泰国去拜一种四面佛。他要跟他许愿呢，许愿不许愿就有问题来了，就一生被绑住。他就想得到世间所有一切，但是咱有看到讲，哇，这款人他一生就被捆绑了。但是耶稣给我们做了最美好的示范。他说：“要敬拜主，你的上帝，只要服侍他，因为神会负责一切。魔鬼的引诱是现实的，你觉得看起来好像物超所值，但是上帝说，这一切都要过去，只有唯独敬拜神。第5项就是讲，咱爱跟上帝建立亲密的关系。”那就是我们叫内室的祷告。咱今年的这个敬拜，咱鼓励兄弟讲，咱都爱好好来读圣经我们有经文你可以按照你的规划，1年读完，2年读完，或3年读完，或是我们跟着现在的戏剧圣经，你在开车也可以听或是一边听一边看经文，会更有感觉因为还有。那个戏剧圣经，它是用人的口音来变化，让你觉得好像那个场景一样。那我们也推动叫做 RPG 的祷告。RPG 的祷告等于就是刚刚上个礼拜牧师跟大家分享的，我们说2、3个人奉主的名聚集。所以现在我们的手机的网络很方便，你可以特别在疫情受限制的时候，或是春节的时候，大家各地去了，你只要借着那个 LINE 的影音，你就可以打开2、3个人一起敬拜神。因为神应许说，2、3人奉我的名聚集，我就在你们这边。我要应许你们的祈求。各位弟兄姐妹，
感谢主，我们期待我们有圣殿的敬拜，我们有生活的敬拜，我们有行动的敬拜，我们有行公义的敬拜，我们有身心灵诚实的敬拜。愿神赐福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特别在春节，也许你的出入时间不一定适合的地方敬拜，但是记得用你的生命、用你的生活、用你的行动来敬拜神，这就是合神心意的敬拜。就像以色列百姓被上帝用像老鹰一样把他载到另外一个地方，要成为属他的百姓，就像要祭司的国度啊，是做圣洁的国民。这是神特别的应许，也希望这样的应许啊，实现在我们在座每一个弟兄姐妹。这个时候我们要来唱一首圣诗哈，唱一首圣诗来回应主的听。恳求上帝怜悯啊，279首，咱一边吟，咱一边要来做回应的祈祷，做功祷。第一站，恳求上帝怜悯，甲我是阮属乎，献出欢喜的面，眼光普照路步，天的保佑求世发动，天的保佑求世发动，因带人类。行主道路，第二站，天的万邦万国，阿罗上帝出名，大家欢喜快乐，诚心感谢出声，地面前人上帝治理，地面前。上帝治理，审判百姓，拢照公义。天的万民万族，伫主面前阿罗，恳求上帝赐福，托推是主天父，上帝刚好受事恩惠，上帝刚好受事恩惠，天边海角情人敬畏。感谢主，我们在这个时刻做一个回应的祷告。我们跟上帝回应说：神啊，感谢你呼召我们成为你的百姓，我们要做祭司的国度，我们要做圣洁的国民。愿神保护我们，保守我们，不只有会堂的敬拜，有内室的灵修祷告，也更有在生活、在生命、在职场上的敬拜。因为神喜欢的是用实际的生活来见证主，用真诚、心灵跟诚实来敬拜主。神是喜欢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自由这样的敬拜。咱啊，上帝讲，上帝啊，互我学习圣经所教示的，我用生命、用生活、用实际的顺服、用诚实来敬拜上帝。我伫生活中是真做一个敬拜上帝的人，毋是只干那哩主日礼拜那定。第二，咱为着新春要到，求上帝保守咱兄弟姊妹、亲人朋友互相往来，拢有上帝保护，亲人朋友拢有得到平安。我们在疫情当中，无论是外出、旅游、交通、饮食、亲人聚集，都有圣灵亲自的保护。第三，咱为着病痛中的兄弟，继续献上祈祷。有人伫春节的时阵袂当真方便身躯真顺遂，有的伫病院咧接受照顾，有的在家里面静养，有的没有办法外出，有的受疫情影响没有办法聚集的，求神亲自怜悯跟保守。
第四个，我们为每一个家庭祷告，求神似乎在新的一年蒙神的恩典，看见新的活路，看见新的呼召，看见新的展望。我们新的一年有神特别的保护，台湾能够得平安，每一个弟兄姐妹生活、工作、家庭、子女也蒙神的保护。我们按照自己的感动开口在神面前用台语、用华语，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现在父神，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你的能力浇灌在我们当中。感谢主，让我们一个时刻一起来敬拜神。主啊，让我们能够在生活上、在信仰上、在家庭里面，在我们的每一个环境当中真诚来敬拜你。主啊，让我们在生活上，因为有美好的见证，看见神在我们身上所展现的，我们用圣洁、公义来敬拜你。主啊，我们求你也保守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在春节的时候出入平安，有神的保护，无论是饮食、交通、旅游，都有神的带领。主，我们求你保守教会中病痛的弟兄姐妹，求你亲自保守怜悯，保守我们身体心灵都平安健康特别是肉体病痛的，求你赐福他们在各自的家庭里面或是医院里面受神的保护。主，求你保守我们每一个家庭在春节的时候得神的祝福，家人大小都有神的保护。感谢赞美你。现在主我的上帝，感谢你，奉你的名来祝福阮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阮有兄弟姊妹是对外地休假转来，也有兄弟姊妹伫过来春节节期要出外探亲，也是旅游休困。阮拢求上帝你亲自保护甲看顾。阮知影伫生活中，阮遵趁你的话、教主的旨意来行，就是上好的敬拜。帮助阮伫生活中。伫春节假期，阮犹原是一个敬拜上帝的人，因为你的恩典要阮同在，就亲像主耶稣为着阮牺牲，阮让入去到至圣所一样，阮犹原要享受到这款的祝福。天顶上帝求你来保守白厅中的兄弟，因袂当自由来去，伫厝内伫静养，伫病院咧接受照顾。主啊，恳求你施落医治。阮有一个兄弟姊妹，因为疫情的关系袂当转来。也是出外的，求你保守因心灵拢平安甲健康。搁一遍奉你的名来祝福，阮兄弟姊妹，大家人伫新的一年，每一个家庭大大小小有上帝奇妙的看顾。阮看见顺服你主，照主你的旨意来行，你的大能甲恩典就降临恩典伫阮中间，享受到上帝搁较大美好的祝福，心灵拢有平安甲健康。奉主的名保守你祝福保守伫每一个兄弟姊妹身上。阮伫2天后的春节，要搁一遍聚集伫你的圣殿敬拜，求你也互阮用着虔诚的心，搁一遍伫你面前称上主、阿罗主。新的一年，领受到上帝恩典甲祝福。愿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奉献，咱这是来奉献。我们一起来奉献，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
会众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唱回应诗。会众请起立，咱来唱奉献的诗歌。甘心的奉献，主我愿意。乐意的奉献，主所欢喜。主听见我努力，我愿意献为你，奉献你所心事，恩纳我主。阿门。会众请坐，会众请坐。这时我来报告，我们翻开周报的第2页，下主日我们在2月1号有一个新春礼拜，司礼是陈满族长老。那下周礼拜的主礼是杨宗和执事，其他的侍奉同工请大家注意。第3页是上周的聚会消息，请我们自己来看。我们翻开第4页，咱掀开第4页集体交通。第一本主日已经进入春节的假期，所以始举行一长的礼拜。第二，咱鼓励兄姊伫29暝，咱家庭团圆围炉的前后，伫厝举行29暝感恩家庭礼拜。第2点，本会定于2月初拜2。举行新春清谢礼拜，以下的时间请咱大家注意。咱嘛是伫9点来举行。我们看第3点，春季假期，行政办公室同工在春节年假期间，在2月1号到2月5号，就星期1到星期6是暂停办公，请大家来注意。办公室伫2月初到2月初5拜1到拜6是暂停办公，请大家来注意。以下有注意的事项，请咱大家来看。第4点，伫2月份有2个重要的聚会，就是2月13新春的圣餐礼拜，甲2月20定期的会员合会，请咱大家来注意。门徒学校甲消息，请咱斟酌来看。第6点，大岛服侍团队邀请今年受难日前40天的连锁禁假祈祷，时间是伫3月初8到4月15。以下请咱有备心来参加。第8点，婚礼消息，本会林妙莲师母的长女李纯恩姐妹，已经伫1月13。甲台南自由教会青年李明伟弟兄来结婚，因为疫情的许可，所以只进行登记结婚。咱恭喜因，愿上帝亲自赐福伫因。牧区团契甲关怀大岛消息，请咱大家看。我们翻开第8页，奉献征信，如果有出入的，请向会计人员来更正。以下我们请牧师来做补充报告。真感谢主，我都有讲起咱春节前的主日咱会友无受到疫情的影响我们能够很顺利的来这边一起敬拜神，感谢主咱今日甲1场礼拜事实是甲第2场放伫拜2啦伫春节的时阵来就对所以期待我们如果没有外出的没有外出的，我们继续是在9点的时候一起像这样子来这边一起来赞美神虽然看起来2天啦啦有的讲规日今日敬拜就好无今仔日是年底呢拜2是找新正呢无同款，所以还是有一种台湾人的传统啦当然有人要外出，也求主赐福我们在外地一切都平安如果就近有教会可以参加春节礼拜，也欢迎大家去参加，这是第一个牧师要提醒的那同时我们春节也有举办春节的感恩奉献
咱若有感动，请为着春节新的一年用奉献来表示感恩咱另外伫这个消息内底有讲起到2月20号，我们也要举行会员和会。换句话说，我们这1个月当中有3次是单场礼拜我们希望能够很习惯包括牧师用国台语来适应安尼所以今天是第1堂，也是1场礼拜我们在将会初一2月1号也是1场礼拜，2月20也是1场礼拜因为方便大家记时间我们把它改成9点才开始，所以有一点往后延20分钟希望大家能够第2堂礼拜的弟兄姐妹也能够很习惯来参加做礼拜这样子那其他的消息呢，有提到一点，就是说我们现在教会那边还有一个新春节的一个小春联，福音小春联因为有的家现在变成一种公益式的比较没有贴啦还有剩，如果说你有其他地方可以再贴的话，可以自由拿取在楼下的地方。另外，我们是收集二手物品因为这几天都休假没有，就是讲无人上班啦有兄弟足骨力载物件要来迄个所以你若看到楼骹无人你也打电话给牧师，因为你若讲过正无要出去，要款有物件要款来大概应该明天会比较多吧我们原则上我们可能白天会把地下室的铁门拉开咱内底电梯的门给锁起来你就自己关的搁出去安就对这样就因为没有人上班嘛，所以就不方便帮你开门，我们就用这种方式那期待我们春节再一次彼此见面，也祝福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要出外去外地旅游的，求上帝保守咱一路拢顺时拢平安安尼用安尼甲咱做补充的报告，多谢。好，我们还是要背一下本月的金句。咱来背一下本月金句，咱先用台语来读。耶稣跟我来对因讲话，讲天顶第一关一定拢总互我，所以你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你爸囝信心的名。马太福音28章18节。我们用华语再来念一次。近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马太福音28章18到19节。上言会众请起立，咱来唱上言的诗歌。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扶持因带祝福，甲咱众大家三甲地地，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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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坐，我们请坐，默祷来避讳。
今日礼拜到此结束请弟兄姐妹互相请安问好。今仔礼拜到这结束，请兄弟姊妹互相请安来问好。